其他菜单吗？要很厉害才可以，是不是？尽量是厉害。那你帮我看一下好不好？你觉得这 OK 吗？你要其他菜吗？你干嘛笑？你干嘛笑？我刚才有什么不对吗？这不然呢？你说你不会跳吗？你不然你来啊！这是一个 talent， OK。Lily， 你在干嘛？我在拍我的作品。漂亮的这句话，你想放在哪里？我放在一个叫 Gatewalk 的软件上面。是新的 app 吗？ Yeah。 所以放上去之后会怎么样？就是你可以展示自己的才能，然后就会有可以有来发掘你才能的人。等于就是说把你的才华放上去，然后 maybe 在 Gatewalk 上面就会有人喜欢这幅画，所以 any talent 都可以吗？ Yeah。 我也想要下载这个 Gatewalk。可是因为我已经是 superstar， you know， 而且我是一个 very famous TV host， 我不知道我还可以放什么耶，放我的主持节目吗？我就是无聊啊。你还有什么其他才能吗？要很厉害才可以，是不是？尽量是厉害。那你帮我看一下好不好？对不对？你觉得这 OK 吗？你要其他菜吗？你干嘛笑？你干嘛笑？我刚才有什么不对吗？这不然呢？你说你不会跳吗？你不然你来啊！这是一个 talent， OK？ 不是说 any talent 都可以吗？ To me， that's a talent， OK？ 只要告诉 anyone 就是 any talent， 只要你觉得你自己是你 talent， 就可以放到 Gatewalk。 That's right， right。